山药是我特别喜欢的一种食材，它口感绵软，营养丰富，还是药食同源食物，既可食用，也可作为药用。中医认为，山药性平微甘，可益气养阴、健脾胃，用于脾虚食少、久泻以及肺虚咳喘等。不过这里说的作用，指的是淮山药，不是普通泰山药。只有淮山药才有上述对人体补益的作用哦。淮山药指的是生长在河南焦作一带的山药。中医要讲究到底，喜欢在优质药材前加个地名。由于焦作地区古代称为淮庆府，所以叫淮山药。那铁棍山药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是品种不同，淮山指的是地名，铁棍指的是品种，而淮山就有多个品种，其中铁棍山药是最好的，所以古籍里记载的山药的作用，更准确的说，指的是铁棍淮山药。我每次去菜场买菜必买铁棍山药，虽然不确定是不是淮山，但也比泰山药价值高的。陈宝也是从添加辅食后就经常有吃，开始是吃山药泥，后面吃山药片、山药块，现在也会时不时炖汤煮粥加进去煮，全家都爱吃。而今天要给大家推荐一道用山药做的超级简单的食疗法——铁棍淮山药水。铁棍淮山药水就是用山药煮水喝，而这个山药一定要用铁棍淮山药。这种简单有效的食疗我最喜欢了，即使不治病也没啥坏处，该怎样还怎样也不耽误。就像之前推荐过的焦米汤，就地取材，制作简单，不一定作用很大，但可作为一种辅助方法，而且食材本身没有任何副作用。妈妈们也多掌握一种技能，何乐而不为？推荐这道食疗也是源于一位中医朋友的推荐。当时我请教他，小孩子容易咳嗽且一咳就会咳很久那种情况，在中医上有没有好的方法推荐？他说中医开药要辩证，没有一个方子适合所有情况，但药数可有了。肺气不足，要想生肺气就要补脾胃，而补脾胃可以喝山药水。我经常吃山药，但还不知道山药煮水竟有这样的好处呢。后来我就自己查了一些资料，在网络上看到这样一段话，我也不完全确定这个案例的真实性，但山药健脾胃的效果一直都是被中医认可的。根据这个描述，我把山药煮水的方法完善了下，介绍给大家。淮山药的作用，淮山药是一味平补脾胃的药食两用之品，可健脾胃、益肺气。现代研究发现，山药含大量的粘液蛋白、多糖类、消化酶、各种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常吃健身强体，延缓衰老。而山药煮水就是补脾胃之气。中医有句话叫启动脾胃之气，集中培补生化之源，意思是把脾胃之气补起来，就能调动全身气机，身体就能慢慢康复了。什么情况下给宝宝喝呢？我总结了这几种场景可吃起来。一、感冒好转，但还是食欲不振，感冒症状好了，但疾病期间损耗太多，还没完全恢复，这时可补脾胃，以培补全身元气。二、频繁生病，体质虚弱，胃口不佳。三、咳嗽时间比较久，看起来虚乏无力，它不是治咳嗽，它是改善因咳嗽导致的肺气虚弱。铁棍淮山药水的做法，第一步，选山药一定要用铁棍淮山药，而且要用干片，这样补脾效果才好，也必须无硫。很多干山药片会熏硫，为了品香好，也为了保存更久，但是我们要煮水给宝宝喝，一定要确保无硫，否则宁愿不吃。你也可以买新鲜的铁棍山药，切片后晒干，就能确保无硫熏了。第二步，煮山药，用量一次30克，3岁以上一次用量50克。一、把山药片冲洗干净，加入锅内。二、加400到500毫升水，大火烧开后撇去浮沫。三、再转小火煮25到30分钟左右，煮至水变浓。四、取出山药水，再往锅里继续加水，可反复煮3次左右。这是第2次加水煮出来的山药水，
有一些细小的粉质沉淀，越煮到后面会越浓，是正常的。注意事项：一、对山药过敏的也不能喝山药水；二、山药水不可隔夜，当天煮当天喝；三、味道是山药味，可加甜味营养素调味，但如果发现有熏鼻涕味，就不要给宝宝喝了，因为可能是硫磺熏过的。四、煮后的山药片吃不吃呢？如果宝宝大便偏稀就可以一起吃，如果宝宝大便很干就不要吃。五、一般建议是连续喝3天。六、能不能长期喝呢？我请教了一些中医，都说是可以给孩子长期喝，不过这煮一次也挺费事的，估计孩子也不会愿意每天喝味道特别的水。如果孩子体质差，可以每个月选3天连续喝，或者平时每天喝1小碗，不完全带水喝，营养丰富又美味的山药，建议大家常吃。记得一定要买铁棍山药。我是蓝狐，一名职业营养师，也是一名宝妈。我专注婴幼儿领域的健康调理，用非药物方法改善宝宝的消化不良、腹泻、便秘、生长发育缓慢、发烧、咳嗽等问题，让宝宝少生病，更健康。如果你有问题，可以直接给我私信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